嗯，你别吓我呀，妈！救我！真的你这话呀，姑娘！不是我，不是我！一直我没有监控，而且顾阳是江城金牌律师，翻过许多铁案，只要能骗他，让他相信我没有逆行，肯定能帮我脱罪。喂，顾阳哥哥，我出车祸了，你快来救我！什么？你把定位放，我马上到。好。你等一下，救我！小李，快来，快出来！家里出了车祸，我得马上送他去医院。妈要是没事的话，你就先带他回家吧。可是，哎呀，顾阳哥哥，我的腿好疼啊！行了，不就是摔了吗？佳丽可是出了车祸。顾阳，妈，您坚持住嘛，我现在就带您去医院。妈，您别吓我嘛，妈，您坚持住，我看得到了。妈，你醒醒，妈，你一定要坚持住！快！张医生，我婆婆她……病人需要尽快做颅内清淤手术，否则随时都会有生命危险。张医生，我求求你一定要救救我婆婆！好，你先去交费，我马上安排手术啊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。算了，我先去缴费。佳丽，医生说你只是受到惊吓而已，没什么大事，你在这里先休息一会儿。婉晴一直在给我打电话，我有点放心不下我妈，我之后过来看你。他现在走了，不一定什么时候回来呢，还是先让他联系法院，把车祸这个事处理好吧。顾阳哥哥，你等一下，万一你走了，那些肇事逃逸的人又来找我麻烦，我害怕。他们敢？现在可是法治社会。这样吧，我妈那边有婉晴照，应该没什么大事。我现在就给法院打电话，申请传唤肇事者。是妈的手机。刘女士，由于您在上午的一起交通事故中肇事逃逸，委院现依法对你进行传唤，限你明日下午3点来委院开庭，接受法律制裁，否则我们将采取强制措施。对不起，我是刘桂兰的儿媳妇林婉晴，我们真的不是有意要逃离现场的，而且我妈马上就要做手术了，短时间内出不了院，您看能不能稍微延迟一点？我拒绝。法官大人，像这种肇事逃逸的恶人，必须受到法律的严惩。当事人拒绝了你的请求。你要知道，肇事逃逸是违法行为，情节严重的甚至可以判定为刑事犯罪，所以请你慎重对待，准时开庭。这是通知，不是审判。是我妈她没有肇事逃逸，她明明是受害者呀！不就是让你照顾一下我妈吗？你有完没完啊？顾阳，什么叫我有完没完？你知不知道，妈已经被人告上法庭了？怎么回事？她摔倒了，我带妈去医院，没有留在现场。现在对方告我妈肇事逃逸。肇事逃逸？而且开庭时间就定在明天下午的3点。你说什么？而且开庭时间就定在明天下午的3点。你说什么？怎么会这么严重？你现在赶紧去打听一下对方是谁呀，看看开庭时间能不能稍微延迟一点。还有，你怎么还没来呀？马上就……
妈只不过是摔了一跤，顶多就是普通的民事纠纷，哪有那么严重？实在不行，赔点钱算了。明天家里还要开庭，我走不开。哎呀，顾阳哥哥，你就别生嫂子的气了。顾阳，顾阳！刘桂兰家属，张医生，我婆婆她怎么样了？病人生命垂危，必须马上进行开颅。但是没有直系亲属的签字，我们也没办法进行手术。你婆婆就只能等死了呀！张医生，您别着急，我现在得给我老公打电话，我让他马上过来。好点了吗？顾阳哥哥，你还是快回去吧，万一嫂子真有什么急事呢？这么多年，我一个人也习惯了。他能有什么事儿？他就是知道我和你在一起，耍女人的小脾气罢了。放心，我陪着你，等你吃完晚饭再走。顾阳哥哥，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。接呀，你倒是接！张医生，我老公戴手机关机了，我联系不上。什么？还没联系上？有什么事儿比他母亲的命还重要啊？张医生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您救救我婆婆吧。可是这是医院的规定，今天早上妈还答应我跟我父亲的，怎么会这样呢？怎么办？你说过要长命百岁的。你先起来。我不起，张医生，我给你磕头了，我求求您救救我吧，张医生，张医生，张医生，我求求你了，张医生，我给你走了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明天啊，我来接你去法院开庭。贵阳哥哥，我怕，你能不能今晚留下来陪我呀？放心，我陪着你。1个小时了，患者的儿子还没来吗？我求你。好，我答应你，现在就安排手术。张医生，文杰，我刚想起来，今天是妈的生日。今天家里要去法上开庭，我晚上就回来，陪妈一起过。我的婆婆死了，是我的丈夫为了陪她的白月光不来医院签字害死的。顾阳哥哥，嫂子是不是嫌你帮我打官司生气了呀？要不我还是一个人去法院吧，反正这么多年我一个人也习惯了。佳丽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身为律师，你现在又是我的当事人，陪你开庭本来就是我的责任。再说了，我妈一直很疼我，她知道我工作忙，会理解我的。可嫂子那边……哎呀，不用管她，她这么些年做家庭主妇，根本就没事可干，就是帮我照顾一下我妈，一个电话接一个电话的打，简直不可理喻。
陆阳哥哥，照顾阿姨难道不是应该的吗？我们女人结了婚就是应该在家相夫教子，照顾二老。哎呀，嫂子也真是的，我怎么能因为这件事跟哥哥生气呢？他如果有你一般的善良就好了。您就是林婉晴女士？是我。你们的情况我院已经了解，鉴于这起事故的当事人已经故去，我院决定不予追究责任。如果没什么异议的话，就在这份调解书上签字吧。妈，你看我包的有没有得到您的真传呀？哎呦，你这个法学博士可是我们家的宝，这厨房这种事儿哪能让你干呢？去去，快去玩去吧。妈，虽然我是法学博士，可我现在是您家儿媳妇啊。就算我不会，我可以学嘛。妈知道你为了顾阳放弃了自己的大好前程，娶到你啊是我们家的福气，所以啊，妈要倾尽所能的对你好，对你再好一点。妈，这不说别的，就你这工作技能，连顾阳也是望其项背。你说你要是一直从事法律工作，这能挽救多少受冤的百姓啊？这万一要是哪一天我也受了冤屈，死了，妈，您答应我的，您说您要长命百岁的。呸呸呸，妈错了。妈，就算有一天您真的遇到不公平的事儿，那我一定会替您出马的，您就放心吧。妈相信你啊。我不接受调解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我要反诉。顾大律师，以您在江城绿界的名望，怎么会屈尊接一个小小的交通肇事案呢？对啊，对啊，说一下对啊，小小的交通肇事案，你知道我国每年因为逃逸导致多少人死亡？30万。你知道这30万代表什么吗？30万条人命，30万个家庭。你们现在还觉得交通肇事是小案？我顾阳今天接这个案子，就是要告诉所有人，法绝不会向不法让步。你说的真好，你说的太好了。庭审马上开始，请各代表有序入席。坐。佳丽，我们走吧。顾阳哥哥，今天的庭审就拜托你了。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今天无论被告席上坐的是谁，我一定会让他受到法律的惩罚。顾阳，婉晴，你怎么来了？妈呢？她怎么没跟你在一块儿？你怎么了？昨天晚上没休息好吗？这就不是你说的他出车祸了，这就是你无论如何都不能来看妈的理由吗？你知道妈昨天等了你多久吗？顾阳哥哥，嫂子是不是因为我生气了呀？对不起啊，嫂子，都是我不好，我不应该。佳丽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婉晴啊，就是有点小心眼，我跟她解释清楚就好了。我小心眼儿。好了，我已经答应了妈，晚上回去陪她过生日。你和妈不至于因为这点事跟我生气吧？顾阳，你还真是孝顺呢！我怎么不知道你什么时候把这个家照顾得这么好了？刘婉晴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呀？家里出了车祸，还摊上了肇事逃逸的官司，我作为他在江城的好朋友，照顾他，难道不应该吗？所以我和妈就活该被你忽视。你的白月光就可以受你保护是吗？就算我跟妈被人告上法庭，你也可以不管不顾对吗？够了，你非要在这里跟我闹吗？是你，顾阳哥哥，马上开庭了。婉晴，我今天确实没办法走，这样，等我忙完了就回去好好陪你了。你要没什么事儿，就赶紧回去吧。顾阳，等庭审结束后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全体起立，请坐。审判长好，我是原告律师顾阳，这位是我的当事人尹佳丽先生，请被告律师
报告审判长，被告还未到场。这被告怎么还缺席了？肯定是听到顾大律师的名号害怕了呗。被告呢，如果10秒钟内没有入席，本庭将当庭宣判被告方败诉。10。顾阳，原来害死妈的人是你的白月光，原来要告妈的人是你。9。家里出了车祸，我得马上送她去医院。妈要是没事的话，就先带她回家吧。8。7。不就是摔了吗？佳丽可是出了车祸。6。查医生，老公他手机关机了，我联系不上。什么？还没联系上？有什么事儿比他母亲的命还重要啊？5。4。查医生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救救我婆婆。3。2。1。我宣布，被告。审判长，被告律师林婉晴到。我宣布，被告。审判长，被告律师林婉晴到。林婉晴，怎么是你？怎么回事？摔倒了，我带妈去医院，没有留在现场。现在对方告完，肇事逃逸。肇事逃逸？顾阳哥哥，对不起。都是我的错，我不该让你当我的律师。嫂子肯定是误会了我们之间的关系，所以才去当对方的辩护律师来跟你作对的。没错，妈只是轻微摔了一下。林婉晴就是因为我替佳丽打官司，没能第一时间去看妈，才故意跑来给我难看的。林婉晴，你不在家照顾我，竟跑到这里为肇事逃逸者辩护，你是存心跟我作对是吗？这被告辩护律师竟然是顾大律师的老婆，这也太匪夷所思了吧！我存心跟你作对，顾阳，我昨天已经打电话告诉你了，今天我要什么？要在法庭上跟我针锋相对是吗？我看你就是小心眼，看不惯我帮助佳丽，才接下这个官司跟我作对，你还恬不知耻的告诉我有人要告我妈。我妈只是摔了一跤，有时候会闲着跟我一个老太太，我真没想到你竟然会这么恶毒。我恬不知耻，我恶毒。顾阳，你觉得我会拿妈的身体来做文章？可是他呢？他随便一句出车祸了，对方肇事逃逸，你就毫不怀疑的全部相信。而我呢，我说什么都是无理取闹。顾阳，你知不知道，他尹家里撞的人就是妈？可是他呢？他随便一句出车祸了，对方肇事逃逸，你就毫不怀疑的全部相信。而我呢，我说什么都是无理取闹。顾阳，你知不知道，他尹家里撞的人就是顾阳哥哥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我真的不想让嫂子因为你帮我，所以才去站在对方那边。顾阳，你千万不要怪嫂子，她也只是想让你们两个好，所以才……尹佳丽，你别再装了，你做过什么事情你最清楚。林婉晴，家里心善，一直在帮你说话，而你呢，一点感恩之心都没有，还在这里落井下石。我真是瞎了眼，怎么会娶了你这么恶毒的女人？好，既然你这么护着你的白月光，等打完官司，我们离婚。离就离，我早就受不了你这么疑神疑鬼的女人。我疑神疑鬼？顾阳，你知不知道？闭嘴！别以为妈疼你，你就可以肆无忌惮的拿她当挡箭牌。我告诉你，家里出了车祸，她一个人不容易，我帮她是出于朋友和正义，而你呢，却跑到这里来给罪犯辩护，亏你以前还是个律师。顾阳，如果你知道撞妈的人是你的白月光，起诉妈的人是你，你还会不会像现在这样大义凛然？妈摔倒了，你不在家里照顾她，竟跑到这里来跟我闹，我命令你立刻结束这场闹剧，赶紧给我滚回家去！你还记得你有个妈？我还以为你的心里只有你的白月光。顾阳，你知不知道，正是你的白月光才害得妈……够了！这里是法庭，不是你撒泼打滚的地方。如果你真的想给肇事者洗白的话，我告诉你，只要有我顾阳在，肇事者就不可能逃脱法律的惩罚。不愧是顾大律师，真是铁面无私。是啊，这就叫法大于情。顾大律师做得漂亮。
林婉晴，你听见了吗？法大于情，这场官司我不会因为你是我老婆而有丝毫动摇。好一个法大于情！1个小时了，患者的儿子还没来吗？求你，我求你！好，我答应你，现在就安排手术。张医生，顾阳，你口口声声说法大于情，可你知不知道他尹家里撞的人就是我不管家里撞伤了谁，根据现场证据，所有的罪责都是对方的，而且肇事逃逸是不争的事实，你是不可能打赢这场官司的。你留在这里只会自取其辱。我自取其辱？那如果我有新的证据证明我的当事人没有肇事逃逸，你还会这么理直气壮地保护你的白月光吗？他怎么可能有新的证明？难道他发现我逆行驾驶？啊，不可能！现场明明没有摄像头。胡闹，简直是胡闹！我在现场都找不到任何关于佳丽违规驾驶的证据，你却为了替罪犯掩盖事实，制造假的证据。法庭是严肃的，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违法行为付出代价。你是竟然在现场，果然在你心里，他尹佳丽比谁都重要，重要到我在医院苦苦哀求你的时候，你都没有时间。顾阳，你才是真正的凶手！这咋回事？怎么林婉晴说顾大律师是真正的凶手？林婉晴，在法庭上说任何话都需要法律依据。你诬陷我是凶手，你就不怕我起诉你吗？你顾大律师什么做不出来，我等着你起诉我。这简直就是个泼妇！审判长，被告律师掺杂了太多个人负面情绪，如果任由他在现场胡搅蛮缠，这个案子将无法公正审理。我请求法庭立刻停止他的辩护权，以确保庭审可以正常进行。公正审理？顾阳，你有什么资格说公正？从一开始你就用尽手段偏袒他，这个案子从来就没有过公正。你说我偏袒？佳丽是受害者，她理应受到法律的保护。我不会让肇事逃逸者逍遥法外，这就是社会的败类、人渣。我恨不得亲自把他送到监狱去。你说我的当事人是人渣毒瘤，他如果是人渣，那你是什么？够了！肇事逃逸，说他人渣是轻的。要不是这些无视法律的毒瘤，我国每年哪有那么多家庭因为车祸支离破碎？我们绝对不会向违法者妥协。说得好，这才是顾大律师。好一个绝不妥协！顾阳，还真是妈的孝顺儿子。你3番5次的提我妈，难道你想说你为肇事者辩护，难道是得到我妈的支持吗？难道我妈也是老糊涂了，跟着你一起闹？顾阳，为了你的白月光，你竟然敢说妈老糊涂了！你还真是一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！白眼狼！我为家里辩护是律师的责任，我有什么错？好，那我今天也为我的当事人讨回公道。林婉晴，你今天故意跟我对上了，是不是？是。好，很好。审判长，我方已经准备好了，但被告律师林婉晴实际上是个家庭保姆，她根本就没有资格当被告律师。原来这么多年，在你心里，我就是个保姆。顾阳，我身为法学博士，我为了你放弃事业，在你眼里，我却变成了一个保姆。这顾大律师不过是个法学硕士，没想到他的妻子竟然是个法学博士，为了他还放弃了自己的工作，这得多爱他呀！现在他竟然站在顾大律师的对立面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，让林婉晴不惜和丈夫决裂？林婉晴，你闹够了没有？你非要把我的脸丢尽才甘心是吗？我丢你的脸！顾阳，从你给尹佳丽起诉我当事人的那一刻起，我们就不再是夫妻了。这场官司结束之后，我们就离婚。什么情况？难道林婉晴的当事人是他的亲人？原本以为离婚只是一句气话，没想到竟然是真的。
要真是亲人，那顾阳也太冷血了吧！李婉晴，顾阳哥哥，要不算了吧，这场官司我不打了，我不想因为我让你和嫂子离婚。佳丽，你别担心，这场车祸你才是真正的受害者。李婉晴，我倒要看看是什么样的罪犯能让你为了他和我不惜撕破脸。怎么，你现在想起见我的当事人了？在我苦苦哀求你的时候，你在哪？你的眼里除了白月光还有谁？李婉晴，你够了！你接二连三的说一些无关紧要的话，你心虚了吗？我心虚。那就把你的当事人叫出来，别躲在后面，像个缩头乌龟一样。缩头乌龟？你说他是缩头乌龟？肇事逃逸者只会躲避，不就是缩头乌龟吗？林婉晴，好歹你以前是个律师，竟然为无耻之徒辩护，连律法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是啊，开庭都不出席，真不尊重法律。这样的人还不如直接判刑。林婉晴，听见了吗？这就是大家的心声。我今天不仅要打赢这场官司，还要让你和他身败名裂。这就是你离开我要付出的代价。身败名裂，代价。顾阳，你真是妈的好儿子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。我的当事人由我全权委托，他不会出席的。你竟然连当事人都不让出庭！审判长，我请求被告立刻出庭对质。别做梦了，顾阳，你这辈子都见不到他。要不是庭审需要，我这辈子都不想看到这个公然违反法律的罪犯。我恨不得立刻将他绳之以法。别以为有你的踏破，他就可以逃脱法律的责任。审判长，我方请求，只要被告没有死，即使是坐轮椅，也要让他出庭。即使是坐轮椅，也要让他出庭。顾阳，没想到你为了你的白月光，能说出这种丧尽天良的话。可是妈已经死了，死了。丧尽天良的是你，为了一个肇事逃逸的罪犯，甚至要跟我离婚，让我颜面扫地。我丧尽天良，我这样做还不是为了维护？够了，李婉晴，你看看你现在什么样子，你简直就是个疯子。是，我是疯了，我竟然瞎了眼才会嫁给你这个无情的白眼狼。我为了别人的母亲，我受尽羞辱，我不是疯了，我是什么？你既然知道是别人的母亲，你为什么非要跟我对着干呀？因为他善良朴实，对我像亲生女儿一样无微不至，而他有一个不孝的儿子，背叛他的信任和爱，把他亲手推向深渊。李婉晴，你到底说什么呀？顾阳，难道嫂子真的在背地里找了别的男人？要不然她怎么会说这种话呀？李婉晴，我们还没离婚呢，你就背着我跟情夫勾结，给我戴绿帽子，甚至为了情夫的母亲，在法庭上跟我作对。好，你想保他是吧？只要我顾阳在一天，我就不会让这个交出冷血儿子的女人逃出罪责。这难怪会肇事逃逸，能交出勾引别人老婆的儿子，他母亲能是什么好人？林婉晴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。顾大律师这么优秀，他竟然还在外面胡闹，简直丢人现眼。审判长，我强烈要求立刻出动法警，把这个无耻之徒带上法庭，让他的罪行受到审判。不，审判长，您不能这么做。被告申诉无效，如果原告要求被告出庭，我们将执行传唤，把被告带过来。李婉晴，你听到了吗？你保护的罪犯马上就要受审了，敢指使他的儿子来勾引我的老婆，我会让这个肇事逃逸的死老太婆去坐牢，让他的儿子处死。不行，妈刚去世，不能让他们扰他清净。顾阳，你如果今天敢传唤我的当事人，你会后悔的。后悔？林婉晴，这就是你背叛我要付出的代价。我不仅要将他绳之以法，我还要让你名誉扫地，让你成为人人唾弃的对象。审判长，我现在要求立刻传唤被告。停下！顾阳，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，你今天要告的人究竟是谁？妈，就是让你照顾一下我妈妈，你有完没完啊？顾阳，什么叫我有完没完？你知不知道，妈已经被人告上法庭了？我拒绝。法官大人，
像这种肇事逃逸的恶毒，必须受到法律的严惩。这就是你说的他出车祸了，这就是你无论如何都不能来看妈的理由吗？你知道妈昨天等了你多久吗？真是孝顺呢！我怎么不知道你什么时候把这个家照顾得这么好了？林婉晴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呀？家里出了车祸，还摊上了肇事逃逸的官司，我作为他在江城的好朋友，照顾他，难道不应该吗？所以我和妈就活该被你忽视。你的白月光就可以受你保护是吗？就算我跟妈被人告上法庭，你也可以不管不顾，对吗？我恬不知耻，我恶毒。顾阳，你觉得我会拿妈的身体来做文章？可是他呢？他随便一句出车祸了，对方肇事逃逸，你就毫不怀疑的全部相信。而我呢，说什么都是无理取闹。顾阳，你知不知道，他尹家里撞的人就是妈？说我的当事人是人渣毒瘤，他如果是人渣，那你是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我起诉的竟然是我妈！死老太婆，我就是故意装你的，谁让你阻止我和顾阳在一起？林婉清有什么资格做顾阳的老婆？原来林婉晴宁愿和丈夫对立，也要告尹佳丽，是因为这样啊？妻子为了婆婆拼尽全力，丈夫却为了情人指控亲妈，还诬陷妻子出轨，这对奸夫淫妇真是太可恨了。是。顾阳哥哥，我真的不知道那是阿姨，我要是知道的话，我绝对不会起诉她。诬陷嫂子出轨更是误会，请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佳丽，你别这么说，你也是为了我好，我怎么会怪你呢？审判长，我申请撤诉，这官司我们不打了，这里面有误会。误会？林婉晴，我妈出了车祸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赶紧走，别在这里丢人现眼。你现在知道去医院看妈了。昨天我一个电话接一个电话，苦苦哀求的时候，你人在哪儿？我告诉你绑了。婉晴，我知道我没能第一时间去看我妈，你在生我的气，但是你也理解我呀。家里出了车祸，她一个人多么可怜呀！我作为律师，我都不管她，谁管她？现在误会已经解开了，你不能因为这件事一直在怪我吧？如果你的心里还有妈，就和我一起起诉尹佳丽，让她给妈磕头道歉。顾阳哥哥，我知道嫂子还在生我的气，车祸的事是我不对，我愿意给阿姨下跪道歉。只是嫂子，你要能原谅我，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做，求你们不要因为我而伤了夫妻感情。尹佳丽，今天就算是你说出花来，也必须给我妈磕头道歉。林婉晴，家里说车祸都是个误会了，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就因为我帮她起诉了我妈？算了，我自己给她解释，她不会因为这点小事怪我的。是，妈不会怪你，妈这辈子都不会怪你了。林婉晴，你什么意思呀？现在我们已经撤诉了，你还要怎么样啊？我给过你机会，顾阳。审判长，今天我不是以被告律师的身份出席，而是以原告的身份，我要起诉尹佳丽诬陷我妈肇事逃逸。林婉晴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如果你没有证据的话，诬告也是要受法律责任的。顾阳哥哥，你别怪嫂子，她要是想起诉的话，就起诉吧，反正撞的是阿姨，我也不会请律师，输了就进监狱，反正这么多年，我去哪儿都可以，一个人也习惯了。佳丽，你别这么说，就算对方是我妈，也没有人能可以这么欺负你。好，你不是要起诉他吗？我就替佳丽打赢这场官司。顾阳，我希望真相大白的时候，你别后悔。哼，后悔？林婉晴，我知道你一直看不惯佳丽，但是我没想到你竟会利用这种机会来报复她。我报复她？顾阳，你疯了吧？都是他开车撞我妈妈，他……够了！要不是妈不遵守交通规则，佳丽也不会出事。妈只不过摔伤轻伤，你看看佳丽的车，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看清楚了。这原告都退让了，林婉晴还不放手，这不故意刁难吗？顾大律师也是因为不知情才起诉他妈，这女人不依不饶的，真是有心机。这下顾律师要是赢了官司，他的亲妈得坐牢；要是输了的话，也落人话柄。这林婉晴还真是狠啊！你们凭什么就仅凭他的一面之词，就能判定我婆婆是肇事逃逸，仅擦伤一点呢？肃静！被告律师，既然你要起诉原告诬陷你的当事人为肇事逃逸，请拿出具有法律依据的证据来。
证据就在我手里。但是现在是不是还有件更重要的事情没做？故弄玄虚。审判长，对方律师和其当事人坐错了位置，他们应该坐在被告席。你说什么呢？明明是我妈不守交规，还肇事逃逸，你作为她的律师，不第一时间把她留在现场，还私自把她带离，竟然说我们是被告。审判长，这是法院传票，我申请并案受理。林婉晴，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确实是法院的旨。鉴于两案关联性极强，允许两案并案处理，请双方互换位置。妈，你放心，今天我一定为你讨回公道。顾阳哥哥，这下怎么办呀？嫂子，她就是在针对我，要不我们认输吧？认输？我顾阳经手的案子从来没有认输一说，更何况我妈只是摔了一跤，而你才是最大的受害者。可是我真的不想影响你们夫妻之间的感情，万一阿姨她责怪我怎么办？夏琳，你放心吧，我妈那边我会解释的。林婉晴，我看你拿什么跟我斗？现在重新开庭，请原告陈述事实和理由，以及上诉诉求。审判长，我的当事人明明没有犯罪，却被以佳丽诬告肇事逃逸，我申请重新彻查此案，还我当事人一个公道。林婉晴，分明证据确凿，你却让法院彻查此事，难道我不知道对方是我妈吗？还是你想说我在诬陷我妈是肇事逃逸的罪犯？因为你就是在诬陷。你放肆！这里是法庭，不是菜市场。你说我诬陷我妈，信不信我告你诽谤？这林婉晴真是胡闹，居然说顾大律师诬陷亲妈。她不是家庭主妇当太久，法庭上的规矩都忘了。原告律师，你确定你所有的诉求都有相对应的证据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作伪证，是需要承担相应的法律责任的。我确定。哼，还确定？我劝你还是回去好好看看我的出庭视频。只要我顾阳经手的案子没有一处错误，连我都找不到的证据，我不信你可以。你没有发现证据，因为你根本就不在乎。好，那我就要看看你是怎么翻案的。顾大律师，如果我的当事人只是摔倒，那么尹佳丽的车为什么会撞成这样？我是为了躲避他，所以才撞到别处。听到了吧？佳丽说是为了躲避，才导致车子失控，把车子撞坏的。躲避？既然是躲避，你为什么要诬告我的当事人肇事逃逸？一个50多岁的老太太，她能逃到哪儿去呢？唯一的解释就是她当时已经陷入了某种绝境，并且无人营救。我当时太害怕了，我也没仔细看，她可能是摔到路边了吧？可能？你记不清了？你怎么能猜得这么准确呢？被告律师，一个50多岁的老太太摔倒在路边，难道你的当事人作为这起交通事故的参与者，不应该立即下车送医救人吗？还是说他从来就没想过救人？对呀，对呀，50岁的老太太为什么不救啊？为什么不去救啊？为什么不救啊？你是说我妈受了重伤？审判长，我的当事人在车祸发生时生命受到了严重威胁，如果不及时送医，后果不堪设想，这完全符合紧急避险的条件，所以我的当事人不应该承受任何交通肇事逃逸的罪名。确实有此条例，如果当事人受到严重伤害，生命垂危时，完全可以离开现场去医院进行救治，这并不属于交通肇事逃逸。难道受重伤的不是佳丽，是我妈？佳丽出了车祸，我得马上送她去医院。妈要是没事的话，你就先带她回家吧。可是，哎呀，顾阳哥哥，我的腿好疼啊！行了，不就是摔了吗？佳丽可是出了车祸。我妈的手机怎么在你那儿？你说话呀！因为妈身边没人，所以我才……什么叫我妈身边没有人？我妈是不是受伤了？你说话呀！妈没受伤。死老太婆，
没想到你的命这么硬，这都死。你能不能一口气把事说完呀？我真以为我妈出事了呢。是啊，妈的确出事了，是被你亲手害死的。肃静，请双方回到各自位置。既然当事人无伤，按照刑法规定不构成紧急避险，本庭驳回原告申诉。刘婉晴，你听见了吧？你的申请被驳回了，你现在就给佳丽下跪道歉。我可以劝她撤诉，不追究你的污蔑的责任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你让我给他道歉？你诬陷佳丽，难道不应该道歉吗？顾阳哥哥，怎么能让嫂子给我道歉呢？既然误会都解除了，那我撤诉就行了。叶佳丽，你别装了，收起那副恶心的嘴脸。顾阳哥哥，看来嫂子还是不肯原谅我。既然你说我有罪，那就当我有罪吧。我道歉，或者我坐牢都可以。这林婉晴也太不讲道理了，人被告都不追究了，他还没完没了了，真当法庭是他家开的呀？就是呀，平白无故诬陷人家，道歉很难吗？总比判刑强吧。林婉晴，跟我斗，你还差得远呢。只是老太婆没死，真可惜。李婉晴，别以为你仗着给我妈翻案的幌子欺负佳丽，我就会纵容。今天你要不当众给佳丽下跪道歉，就亲手把你送进大牢。顾阳，你还真是我的好丈夫呀！为了让我给你的白月光磕头下跪，不惜把自己老婆送进大牢。嫂子，你别误会，他就是开个玩笑。佳丽，也别跟他求情，像她这种蛇蝎心肠的女人不值得同情。今天再叫我下跪，叫我坐牢。原告辩护律师，如果没有新的证据提交，本庭即将宣判。李婉晴，这就是你跟我抢男人的下场。审判长，我有新的证据证明。都这个时候了，还能拿出来什么新证据？刘婉晴，我劝你别折腾了。审判长，我拒绝原告律师无故拖延。请求有效，原告律师，请立即出示新证据，否则我就要宣布判决。我申请暂退3分钟，我需要换身衣服。现在是开庭时间，你居然要去换衣服？这里是法庭，不是你想来就来、想走就走的地方。审判长，我反对。原告要求并无过分之处，准许申请。休庭3分钟。顾阳哥哥，我真的没有违规，我不明白为什么嫂子一直咄咄逼人啊！我今天才看清她的真实面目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任何人污蔑你的，法律是最公正的。审判长，3分钟时间已经到了，原告律师迟迟没有出现，恐怕已经畏罪潜逃了。我方请求即刻宣判。我宣布，原告律师因证据准备不足，驳回上诉。现在按照被告要求，对原告律师提起的诬陷诉讼罪名成立。他怎么穿着校服就来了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不是说原告当事人没有受伤吗？那他拿的是谁的遗像？妈摔倒了，你不在家里照顾她，就跑到这里来跟我闹。我命令你立刻结束这场闹剧，赶紧给我滚回家去！我白眼了，我为家里辩护是律师的责任，我有什么错？顾阳，你这辈子都见不到他。要不是庭审讯，我这辈子都不想看到这个公然违反法律的罪犯。我恨不得立刻将他绳之以法。别以为有你的袒护，他就可以逃脱法律的责任。审判长，我方请求，只要被告没有死，即使是做违体，也要让他出庭。不可能！我妈只是轻微撞伤，怎么可能会死啊？婉晴，你是不是在骗我？死了，被你和你的白月光亲手害死的。李婉晴，你胡说什么？
我和佳丽怎么可能会害死妈？妈就是被他开车撞才住进医院，而你呢，置之不理。你只愿意相信你的白月光，我说什么你都不信我。你知不知道，妈的死就是因为你迟迟不来医院，没有执行亲属签字，延误了抢救时间才死的。不可能，我真的没想到妈会这么严重。不是你没想到，只是你不在乎。顾阳，我告诉过你的，可是你的心里就只有白月光。为了一个情人，连亲妈出车祸都不顾，真是个狼心狗肺的白眼狼啊！哎，是啊，亲儿子不管，反倒是儿媳妇忙前忙后，简直不孝。顾阳哥哥，我当时真的只是出了个车祸，我怎么会害死阿姨？阿姨的死我也很难过，我当时真的不知道肇事者就是阿姨啊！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佳丽，我当然相信你了。我妈的死只是一个意外，我是不会怪你的。顾阳，谢谢你，顾阳哥哥。要不是你替我主持公道，恐怕嫂子她早就把所有罪责强加于我。我知道阿姨走了，你也很难过，可是你不能平白无故的污蔑我吧？佳丽，你口口声声说我污蔑你，就算你事故现场做的天衣无缝，可我告诉你，你有一点忽略了。够了，李婉洁，我知道我妈死了你很伤心，但是你不能把责任都推到佳丽身上啊！我都说了，妈的死只是一场普通的交通事故，而佳丽在这场事故中也是受害者。如果她是这场事故的受害者，为什么躺在停尸间的人是妈，不是她？妈已经死了，你还要害死佳丽，你才甘心吗？我承认我不该对我妈不管不顾，但是佳丽刚失业又出了车祸，我作为律师又是她唯一的朋友，我不帮她谁帮她呀？错都在我，你怨恨我没关系，但你也不能平白无故的把情绪都撒到佳丽身上，也更不能污蔑佳丽是杀死妈的凶手。你口口声声说我污蔑她，那你告诉我，她发生车祸时车撞的是哪一边？当然是南边。既然她撞的方向是南边，从这张照片上不难看出，她是正常行驶的，那为什么妈却是被撞在北边的路上呢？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妈怎么可能被撞到路北边？怎么会这样？钱被他发现了，我明明做到那天衣无缝。顾阳哥哥，什么南边北边的，我真的不知道啊！我怎么可能会害阿姨呢？李婉洁，你一口咬定我妈被撞到路的北边，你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啊？我在现场看过，路的对面根本没有撞击的痕迹。不是你没有发现，而是你当时的心里就只有尹佳丽。你心心念念帮助的白月光心里，你只不过是一颗可以利用的棋子而已。因为这场车祸从头到尾都是他尹佳丽精心设计的局。我当时只顾着照顾佳丽，确实没多注意现场，但佳丽会害我妈，我不相信。林婉洁，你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阴险呀？你仗着现场没有摄像头，随便编个故事，就想让我怀疑佳丽？你真当我是傻子吗？就凭你说那几句话，就想让我相信佳丽是害死妈的凶手？收起你那上不了台面的小心思。你自己想想，为什么尹佳丽出了车祸之后没有第一时间联系警方，而是去联系你？就是因为她本来就是逆行的，是她违规在先的。给我闭嘴！顾阳，你自己想想，为什么尹佳丽出了车祸之后没有第一时间联系警方，而是去联系你？就是因为她本来就是逆行的，是她违规在先的。如果真是这样，
尹佳丽就太阴险了。我总觉得林婉晴说的在理，这个案子不像普通车祸那么简单。闭嘴！顾阳，你那个伤害妈的凶手打我！如果你再敢胡言乱语，我就不是打你那么简单了。妈死了，你不想着办理后事，却跑到法庭上毁我名声，让我难看，你到底是有何居心啊？我只是想替妈讨回公道，只是想把伤害妈的凶手绳之以法，你却在这质问我有何居心？顾阳，死的人可是生你养你的亲妈，正因为她是我亲妈，尸骨遗憾，人更不可能让她成为被你利用的工具。我在现场根本就没有发现佳丽逆行行驶、违规驾驶的证据，所以我想终止这场闹剧。而你呢，不但不终止，反而变本加厉。亏我妈还把你当作亲生女儿一样对待，就这样践踏在她的尸骨之上，就为了实现你那龌龊而卑鄙的心思吗？正是因为妈待我如亲生女儿那样，我才想替她讨回公道。顾阳，我告诉你，在事情真相大白之前，我是不会结束这场官司。一定要把杀害妈的凶手绳之以法，我一定要给他老人家一个交代，这也是我对妈的承诺。那是我妈，不是你妈。我妈的事不需要你这个外人来插手。那是我妈，不是你妈。我妈的事不需要你这个外人来插手。顾阳，我是你的合法妻子，没想到到头来，我居然在你心里只是一个外人。像你这么心肠歹毒的女人，说你是外人，都是抬举你了。如果你有家里一半的事，事情也不至于闹到这个地步。我告诉你，等我安顿完我妈的后事，马上就跟你离婚。不用等安顿完后事再离婚，现在就可以当堂受理。顾阳，你不是一直心心念念你的白月光吗？我现在满足你。审判长，你也看到了，我的丈夫尹佳丽的被告律师顾阳婚内出轨，为了不受他干扰，快速结束本案，我申请与顾阳解除婚姻关系。鉴于本次肇事逃逸事件，双方当事人关系复杂，如果你们双方没有问题的话，本庭可以解除你们的夫妻关系。顾阳，你是否有异议？林婉晴，你别后悔。审判长，我同意解除和他的夫妻关系。本庭宣布，你们的婚姻关系正式解除。林婉晴，我们现在已经不是夫妻了，不配再管我妈的事。审判长，我申请立刻停止这场闹剧，尽管料理我妈的后事才是重中之重。抱歉，本案的受理人林婉晴女士，除非她同意，否则本案不能撤销。现在已经没有夫妻关系了，还有什么借口留在这里？明撤销案件呀！我不同意。审判长，我现在要当场起诉尹佳丽逆行撞死了我的当事人，她的行为属于故意杀人。肃静！原告律师，庭审需要证据，若无实证，当庭污蔑将承担法律后果。审判长，我愿意为我的每一句话负责。原告律师承诺承担后果。庭审继续。林婉晴，你说我的当事人逆向行驶，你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？还有，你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是他撞了我的母亲？如果你拿不出合理的证据，我可以用污蔑罪来起诉你。顾阳，要是我能拿出证据证明呢？说什么？都真查到了些什么？不行，绝对不能让他把证据拿出来。顾阳哥哥，佳丽，我是相信你的，你是不可能害我妈的，这都是他的障眼法。你放心，有我在，谁都不会污蔑你。是吗？审判长，我现在请我的证人出庭。是吗？审判长，我现在请我的证人出庭。准许证人出庭。林婉晴，我倒要看看你到底会请什么人过来，在法庭上做伪证。佳丽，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事，我就是有点头疼。你是头疼还是心虚啊？殷佳丽，听这位白师傅，你是不是认识啊？他可是给你修理车子的修车师傅呀。林婉晴，你真是可笑，你找一个修车师傅来当证人。
来，师傅，我让你带的东西带了。林小姐，修复的行车记录仪中的内容全都在这纸上。尹佳丽，行车记录仪记录了车祸的全过程，要不要我现在就播放，让大家一睹真相？顾阳哥哥，快帮我把手机抢过来！帮我把手机抢过来！怎么会这样？顾阳哥哥，你听我解释，那个视频是假的，是假的！尹佳丽，你竟然在骗我！没有，顾阳哥哥，我只是太爱你了，我就是想和你在一起，你不会怪我的，对不对？你给我闭嘴！那是我妈，那是我亲妈，你怎么可能下得去手啊？原来真的是尹佳丽杀了人，太可怕了！顾大律师竟被一个女人耍得团团转，真是讽刺！你们闭嘴！你懂什么？我跟顾阳哥哥才是真爱，是那个老太婆，她撞见我偷情，硬要拆散我们，我怎么解释？我怎么跟她求她都不听？我是个女人，我只不过是做了一个女人应该做的事情。是他不给我的原谅，所以他该死。是你该死！你竟然骗我！她可是我的亲妈，你害死了我的妈！打得好！这个恶毒女人活该被打，真是解气！真是的，大气！母亲，是我错了，我是个混蛋。顾阳，是谁亲手杀死妈的已经不重要了，我们早就已经离婚了。答应妈的事情我也做到了，我该走了。母亲，妈已经死了，如果你再离开我，也不知道该怎么活呀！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！机会？我给过你多少次机会了？可你一直都不信我，还都对我百般羞辱。顾阳，我累了。审判长，尹佳丽故意杀人，证据确凿，我方当事人已故，恳求审判长依法定罪，还我方当事人一个公道。本庭判决尹佳丽故意杀人，罪名成立，判处死刑，3日后执行。顾阳无视真相，滥用职权，收回律师资格证，终身不得从事法律行业。闭庭。母亲，妈，你看到了吗？他演你的事情，女儿办到了。妈，我决定从今天起重归律界。是要荡平天下不平事。